蜀晋风骚操作，还看头号吃鸡玩家。Hello， 各位观众老爷们，大家好呀！我是头号吃鸡玩家，欢迎收看吃鸡小妙招系列节目《吃鸡之锅》第4期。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是摩托车实用小技巧。不知道各位小伙伴有没有觉得和平精英中的摩托车开起来手感是不是有点飘呢？其实这一点很简单就可以解决，只需要你在找到摩托车的时候用枪打爆摩托车的前轮胎，这样你就会发现失去了一个轮胎的摩托车不但没有减速，反而开得更快了。摩托车在这个状态下甚至能够开到超过200码的速度，而且摩托车会变得非常稳。还有大家在骑摩托车经过一些废弃的卡车和拖拉机的时候，可以把摩托车倒进去的，然后再点击换位，这时候你就会非常完美的隐藏在废弃的车辆里了。再次点击换位，换回到原来的位置就可以出来了。这招可以打得敌人一个措手不及和一脸懵逼。牛逼！各位小伙伴们，学会的话就赶快去试试吧。喜欢的小伙伴点赞订阅，每天教大家一个吃鸡小技巧，轻松带你上王牌。咱们下期再见。